自家种的圣女果，10块钱一斤喽。新鲜的圣女果，5块钱一斤啦。奶奶，你放磁铁干什么？爸，在秤上做点手脚，才能赚大钱呀。奶奶，你真厉害，大家快来看看喽！我这卖的圣女果5块钱一斤。奶奶，你做生意可真良心，比别人便宜那么多，给我来2斤。好嘞，奶奶，我卖东西你放心，绝对良心。等一下，奶奶，您这秤下面藏的是什么东西？磁铁。奶奶，你太奸诈了，居然在秤上做手脚，欺骗消费者。奶奶，被发现了，咱快跑吧。不，别怕，有奶奶在，发现就发现，多大点事儿？做生意嘛，动点手脚很正常，无奸不商，不奸诈一点怎么做商人啊？这条街肯定不止我一个人这样。就是无奸不商。奶奶，你真厉害。奶奶，您刚说的那句话不知道害了多少人，应该是无奸不商，这里应该是针尖的尖，讲的是古代商人卖米的时候，为了赢得回头客，会在削平的米斗上多放一小撮米，形成米尖，本意是说厚道诚信是经商之本，正是许多像您这样的人错误传播，导致许多良心商人被误解，黑心商人用它来作为偷奸耍滑的挡箭牌。奶奶，原来你这么威猛。哼，怪不得这么便宜，我不要了。我也不在这买了，咱们去别的地方买。等一下，孩子。大伯，您这是无奸不商。